今天我们来修复一台路虎揽胜行政版的空气减震。车主是一个干工程的老板，前几天开着爱车去巡视工地，回来的时候开过一条坑洼的烂路，过了几个大坑，车子突然就趴了下去。回到家发现车头塌了下去，仔细检查发现是空气减震坏了，打电话询问施工指电，售后经理说只能换没得修，报价4万多。车主不信，于是上网搜索空气减震维修，刷到我们家专修空气减震的视频，价格还不到施工指电的1/10，而且还有许多案例。简单沟通之后就把车开了过来，经师傅拆解，发现是减震机芯漏油和常见的易损件老化问题。随后师傅将坏掉的配件更换加固升级的新配件，再使用专用的扣压模具将配件扣压回去。如果你也对这种维修感兴趣的话，不妨点个小红心。扣压完成之后，再将配件按照原厂装回，最后重新打气测试即可完成修复。这样的维修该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